我在给我爸交纳话费的时候，发现每个月的话费正在逐步增加。刚开始还以为我爸给我打电话失误碰到了造成的费用，我翻遍了我爸的手机，没看到银行有关开通业务的短信。我爸也不可能自己进行订购，我就怀疑是老年机中的病毒，所以我就拿着手机到了公安机关报案。我们通过数据追踪发现，全国仅有1410000部，其中涉及四川省有600000余部，涉及攀花市有4000余部手机被该木马服务器控制。很多老人因为对手机操作的不熟悉，常常认为是自己误触所致，就没太在意，因此长期蒙受损失。